驾驶行驶在国道上，看到这一幕真的很傻眼，沿路都是路树倒塌，每辆车仿佛真实版跑跑卡丁车或马里奥赛车绕树而行，驾驶都放慢车速，不敢大意，就怕这边过弯成功，下一处有遇到庞然大物。受到丹纳斯台风影响，嘉义县深夜刮起剧烈强风，国道1号及国道3号都发生严重路树倒塌灾情。一名34岁的女子清晨4点多开车行经国道3号梅山路段284.2公里，不慎自撞。救护人员到场时已经失去呼吸心跳，送医抢救后仍宣告不治。也提醒民众行经国道时小心行驶，注意车况。目前相关单位也已经前往努力排除路障，力拼8号上班日前恢复基本的道路通行。